林允儿出席韩国第28届消费者节颁奖典礼，身穿优雅氛围的全黑套装，以美丽的微笑出现在拍照区，吸引了周围的视线。林允儿饰演千沙朗音译一角，不仅获得了浪漫喜剧女王的颁奖寄语，凭借着获得全世界热烈的关注而登上 Netflix 全球第一位的热门电视剧 King the Land， 获得了2023观众选出的年度演员奖，充分证明了作为演员的她深受大众喜爱。不仅如此，林允儿主演的作品 King the Land 还获得了2023观众选出的年度电视剧奖，当天林允儿同时获得了双冠王的荣誉，进一步巩固了名副其实的值得信赖的演员的存在感。对此，林允儿表达了真心的感想，今年是以 King the Land 忙碌活动的一年，获得了观众们选出的年度演员奖，心情愉快地结束了年末，想对一起出演 King the Land 的制作组、工作人员、演员们表示感谢，同时最想对喜欢这部电视剧的观众们表示感谢，今后也会以好的作品与大家见面的。此外，林允儿为了报答全球粉丝们的喜爱，将举办亚洲粉丝见面 Unite， 以2024年1月6日至7日连续两日的首尔演出开始，共将访问8个城市与粉丝们度过特别的时间。